大家好，我们现在要去全台最大3D 立体彩绘墙。我们现在在莲池潭，莲池潭一圈约3.5公里，如果步行的话，大概要50分钟左右。这里有2条自行车路线，也非常适合当作火车环岛景点。从左营火车站步行10分钟即到。电子抽签耶！天气真的热爆了，一定要带好防晒用品啊！很可惜，龙虎塔现在正在维修中，连乌龟都躲起来了。接着我们骑回去，现在要出发前往彩绘墙。彩绘墙是个观光工厂，目前采预约制，前面有2到30分钟的商品解说及导览。如果你很介意的话，可能要考虑一下哦。要找对角度啊，才会拍出好看的3D 照片，请傲娇男分享一下吧。宵夜。我们竟然在这里待了2个小时，真的超好拍。但这里是在顶楼啦，也没有冷气哦。拍照完，这里有提供咖啡、牛蒡茶，还有起司塔可以免费享用。这里在台糖物流园区。下一站三民市场，现在是下午3点左右。市场其实都关了，但是一些老店美食还是有开。我们买了藕类，还有隔壁摊的芋头饼跟烧马蛋，一个才15块。藕类是偏甜的，表皮酥酥焦焦的，很好吃。喜欢芋头的朋友不能错过烧马蛋哦。很多人在排队，也买了1份。臭豆腐很酥脆，但里面是软的，调料不是油膏的哦。还有臭豆腐对面一定要喝的柠檬大王，柠檬真的很大颗，开喝，满满的柠檬味，喜欢酸的朋友不要错过哦。经过一个很漂亮的小学，第1排的红砖屋瓦，很古色古香。下一站博二特区。星期六人超级多的，但我觉得市集比里面仓库还多人耶。可颂，好可爱的饮料瓶，以茶为主题的意大利冰淇淋，看起来好好吃哦。还有现在最夯的韩国烤棉花糖冰。我觉得这里的吃的都还蛮特别的，是夜市少见的食物。还有之前很夯的月饼烧肉。博二这边停车位真的是一位难求，我们大概5点左右到，排队大概30分钟才停好车子。接下来就仓库里面走走逛逛啦。可爱，5层座。想买个呐喊，但没有找到。研究了一下，原来是每30秒会自动喷水1次。接着我们要去今天的最后一站，被誉为最美轻轨段的美术馆站。凭电子票证搭轻轨1趟只要10元哦。从博二搭轻轨到美术馆站有9站，轻轨的班次很密集，一下就有1台，不用担心，还蛮多人搭乘的。打卡很开心，但我觉得博二那边拍起来的照片也很好看，好像不用特别坐过来拍一张。
回台南的时候下大雨了，超幸运的，今天都没有遇到雨。喜欢就帮我按个赞，想继续看下去记得订阅哟，拜拜。